新港一间餐厅业者为了爱团结每一位囡仔，举办公益茶会。业者表示，新港线西石坪乡，只有真侪囡仔家境唔是遐尼啊好，真需要外界帮助。所以这几年来，伊甲真侪朋友透过举办活动来帮助遮囡仔，希望未来遮囡仔会当伫社会上有所成就。这场公益茶会规模虽然无大，但是也受真侪爱茶民众前来参加。举办这场公益茶会业者林胜燕表示，北中华的新港线西属于偏乡，只有真侪囡仔家境不比一般的囡仔，真需要外界来到三江。因此，这几年来，因甲真侪朋友透过举办活动来帮助这些囡仔，希望日后这些囡仔会当在社会上有所成就。啊，今仔活动算我已经什么无办这个那个茶会义卖的那个公益活动哦。啊，甚至针对了我们县西，还有王宫，还有那个后边一边比较偏乡的那个一些的弱势的小朋友。啊，因为我也长期一段时间了，那应该想说，既然做这个公益的活动，其实内心是很开心的，能够当有做的就欢喜啊，欢喜心。啊，希望说恁电视机这朋友哈，啊，恁若听到吼，啊，其实做善事就最简单的一件代志，出一手尔吼，啊，开只小花几条。啊，因为今天有很多的我们的一些朋友。啊，宜兰过来的，也有高雄的，也有台北下来的，专程下来的，参加这次活动，也蛮感谢他们说愿意来一起来帮忙，为弱势团体来做一个爱护之心，来感到照顾哈，因为这边真需要咱遐关怀啊，因为算是单亲蛮多，也是要隔代教养，这对小朋友来讲是内心的一种，可能会。有内在的问题啊，所以我们既然是给他们给予说不认识之人可以用来帮助你们，也给他们一个很好的方向，说咱大汉啊，咱嘛等于从叔叔、阿姨、大姐，可以这样去帮助其他需要帮助的朋友，所以我会一样秉持着开心的事，然后来办这次的活动，我每年都来办，那这本身有办歌唱比赛，那所有公益部分就是所有选手我们都把它做热心的公益。啊，捐赠出去给需要小朋友，我们就用奖金那个红包做那个奖金啊，然后送我们家送那个矿泉水，天然矿泉水给他们来饮用，这个对小朋友人体很好，所以里面这个水是也是我想要给小朋友更好的一个身体状况的来源。对，哎，感谢咱线上的电视的朋友，你若有听到吼，那有时间来海边啊，新港海边行行吼。啊，若有时间，咱若讲闲，有需要帮助的弱势团体，咱就义不容辞吼。哪怕讲10块、20块、100块、200块都没关系，只要尽点心意，这个对每一个人的内心的感受都是会很好的。尤其需要我们帮忙一些朋友，因为伊嘛就无爱安尼，啊，因为很多原因，那他们其实也很坚强，伊嘛就坚强的。啊，只不过咱是借一机会，互人了解讲，伫咱这個。台湾人真侪善解善心的人足侪，啊，也会很乐意来帮你们，就这样子，欢迎一起加油。业者表示，未来有机会也是持续举办安尼活动，借此邀集更加侪有爱心的人来帮助更加侪囡仔。新中华新闻里边，洪新港彩虹报道。